上的时候购买了从宜宾到西双版纳的往返机票，就在最近的时候看见有什么机票差价，我就顺便去看了一下，结果发现我那个航旅纵横上面的价格和我的在智行 APP 上面的实际价格差了700多块，相当于差了一倍的差价。客服给我的理由是说，我当时购买机票的时候是有一个什么特惠套餐，我也去看了我的那个订单详情页，详情页里面并没有所谓的什么特惠套餐，订单的界面左下角有一个已购或者是赠送的项目，在我的那个详情页里面就只有我的机票详情和我基建燃油费。然后客服就告诉我说，就是他们两个是绑定在一起的一个产品，就是一同购买的，但是那个券我看了，就是很多不值钱的券，很多酒店那些都不能用，相当于是一个毫无价值的券，这个券的价格也是他们自己定的，实际价格和我购买券的价格是不一致的。但是我在我的订单详情页上面压根没有看到有优惠券的那个购买信息，一点也没有。然后航空公司实际收到的价格和我购买机票的价格里面的差额就是所谓的特惠套餐，我就让客服可不可以提供一个就是我购买的那个特惠券包的那个价格单，客服也说就是我们是无权查看的，就是他也没有这个凭证，很隐蔽，就是旁边写了一个很小的字叫特惠套餐。智行那边呢也自觉理亏，要给我退差价嘛，其实他们也是存在侥幸心理的，如果十个人里面有一个人发现了，那他们都是赚的。我是觉得这个算是涉嫌一个欺诈的，就这样你自己去发现的时候，你才能知道你其实是被骗了，就是智行 APP 从中是赚取了这个差价的，想让他们就是根据法律规定以一赔三的价格赔给我。智行的客服态度很差，他们永远都是统一术语，仅退差价，仅退差价，然后压根就是没有在为你解决问题。